欢迎来到 Ivy 的飞行教室。今天呢，我就是我们这架非常安全的小飞机的驾驶，然后我们会体验30分钟的飞行。这是我第一次开飞机，希望之后还可以就是拿到执照。这是独特的飞行。首先，为能够驾驶这种飞机，你必须掌握很好记录下5个要点。刚看我行前的教学跟示范的影片，等一下呢，而且还是看中文的，所以我现在非常有信心。等一下呢，就直接在飞机上操作，希望会非常顺利。Go！ 耶！我们已经回来了。这台呢，就是我等一下要开的飞机，然后非常的开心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，而且还好，我就会讲中文 ，easy。这是我们的教练，在关岛最帅的一位 Harry 教练，然后他今天掌握我们3个人的生死，在你手上吗？不是我，不是我是他。今天风有点大，上去会有点晃。对，请乘客们准备好呕吐袋，在这儿，在这儿准备好呕吐袋。呕吐袋。 OK， 好 OK， ，Good，Let's go。后面可以先下。好的，小心不要撞到头哦。好的。来了。我一手。这是我们唯一的乘客。脚都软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可怕？因为现在风实在太大了。Hey Captain. That was fun. We survived. Of course. We survived. 拿到证书喽！30分钟就拿到了我的 Guam 的 Sightseeing Flight 的证书，我觉得非常好玩呢。如果真的你如果怕跳伞的话，真的可以试看看在关岛学开飞机。或者是你们2个朋友，一个人学开，另外一个人坐在后面也可以，因为上面的景观实在是太美。今天已经算是风比较大，然后云比较多了，可是实在是美到不行。那个海非常的蓝，天空也非常的蓝。
然后今天的海浪其实也比较大，所以它其实冲上浪的时候，会看到一整条白色的。沿着海岸线的那个风景真的太美丽，大概一个就30分钟体验，10分钟体验，好像还有1个小时的体验，各种价格都不一样，然后也要事前先预约。如果大家对关岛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然后记得订阅我，还有记得开小铃铛，还有 Instagram 在上面哦。It's nice. How's the flight? It was good. It's your first time, right? That was my first time. Was it your first time? Yes. That- Even though I be a passenger many times. It was pretty fun. It's pretty fun. Yeah, a little bumpy, but we had a blast. Yeah. Yeah, I want to go again. Yeah, because only 10 minutes, right? Only 10 minutes. Yeah, I went up for 10 minutes. We had a blast. But I'm a better pilot, so. Yes, you are. That's- 确实说他有带他的 fin 跟那个他的一些逃生用具，因为他怕我在开的时候我们掉落海里面，他可以直接 swim out， 可以直接游走。But don't worry, I'm the good pilot. She's the good pilot. Yeah.